这回詹姆斯的天是彻底塌了。本以为詹姆斯的缺阵让本就近期状态低迷的湖人雪上加霜，但让人万万没想到，一波强势3连胜彻底粉碎质疑声，更是接连战胜尼克斯和森林狼这种夺冠大热门。东契奇和里夫斯这对后场双枪仿佛回到赛季初的无所不能，打得爱德华兹彻底怀疑人生。没错，就在今日迎来了一场焦点之战，洛杉矶湖人大战明尼苏达森林狼。本以为这将是一场拳拳到肉的激情盛宴，但森林狼仅仅撑过了半场。下半场，湖人强势回归手感，在东契奇和里夫斯的带动下，瞬间将比分拉开到20分以上。此役东契奇全场24投11中，得到31分、11篮板、11助攻的大三元；里夫斯全场20投10中，得到31分、7篮板、8助攻的准3双。而爱德华兹则打出了本赛季的最差表现，全场仅仅15投2中，得到14分。而这样，詹姆斯的处境就显得非常尴尬，甚至已经有媒体公开表示，没有了詹姆斯，湖人反而变得更强。